在 NCC 委员王怡慧的主持下，国内有线电视3大产业龙头代表齐聚一堂，分享如何从基础建设到服务内容全面落实低碳化，吸引许多关心产业永续发展的民众与业者到场参与。中嘉集团副董事长费鸿泰更是全程仔细聆听。这是由会计研究发展基金会主办的2025 ESG 高峰会研讨会现场。王怡慧表示，通讯传播产业在推动永续部分正面临着许多挑战。由于基础设施的耗电量非常的一个巨大，随着气候变迁的一个问题日益严峻那如何强化这整个基础设施的防卫韧性提高因应极端气候的一个抗灾能力，同时兼顾温室气体的减量，透过加强能源管理，提升营运效率，进一步实现净零碳排的目标，对产业来讲是非常大的挑战。那除了基础设施以外，营运面方面，包括办公室、人事、客户端服务等等的一个永续的一个作为也都是业者目前在努力的一个方向，包括了这个温室气体的碳盘查、优化能源管理、账单无纸化、绿色采购、电子废弃物等等那都透过这个相关的一个低碳营运跟商业模式善尽企业的社会责任，实践对环境永续发展的一个承诺。所谓的数位永续，就是将善用数位科技。受邀担任与谈人之一的中嘉集团总经理陈佐明表示，中嘉以数位永续、绿色增值双轴并进的模式，在基础建设部分推动全光化网络建制及架构优化、低碳高速光纤、绿色工程、永续营运监控与绿色能效管理等数位化营运。服务部分则建构数位流程、电子账单、AI 客服、线上报修、智慧家庭及绿色方案，一步一步实现低碳承诺。陈佐明再次强调，光纤网络就是低碳基础建设。中嘉宽频本身是一个宽频有线电视服务网络公司，那我们从网络建设，一直到网络的体质，一直到营运，还有我们的维运，还有到我们的服务，我们每个步骤都是做很多的节能减碳，还有希望永续发展的作业。那期间，我们将我们的供应链、我们的客户、我们的员工一起带着走，我们制定很多的一个永续发展的作业。那希望这些可以对未来整个地球的永续发展做最大的贡献。节能减碳我们不断的执行中，它是一个全新的议题。那节能减碳做的过程，其实我们会发现我们的数位使用量越来越多，其实也会被后来的能量使用消耗掉。所以我们会持续不断的在新的材料、新的架构，还有新的供应商，还有新的规范，还有新的作业流程上不断的努力提升，这是一个无穷无尽的作业过程。中嘉集团表示，将持续以低碳营运转型为目标，致力成为永续通讯的产业典范。透过数位化营运、AI 人工智慧及智慧能源管理，提升效率，降低能耗，同时深耕绿色城市与人文共融，让 ESG 成为企业核心价值的一环，创造正面影响力，协助社会、产业与城市一起迈向低碳、韧性与永续的未来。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